看到汤 S 哈背这个露营车厢，它里面这么齐全呢，厕所也有。那请问一下，老板目前有遇过什么样的状况吗？就是目前开下来，侧倾是比较会啊。哦，车子会晃啊，动力就是不足。所以你目前这样子改下来，大概花了多少费用呢？方便因为我全部都自己做了，我连那个木头啊、床椅什么全部都自己做，木地板自己做，5万吧。哇塞，那真的是人才。 8万左右，8、9万有20多。各位车友，大家好，我是 Progi 老友。那现在呢，我们的正驾是肥肥，我替他人生留下记录。哦，我们现在就是要出发去这个台中丰原的宫老坪。现在去不是去看夜景，而是我们汤 S 第一次办这个小车剧就是做一些影片式的采访这方面的小车剧。然后我想不到的就是说，这个汤 S 的车主这么热情，因为我们约3点钟，结果我现在1点半，5台车汤 S 间接到那边了。OK， 那我们现在出发后往我们台中丰原的宫老坪方向前进。那个地方我觉得不错，晚上就可以看夜景、喝咖啡。好，那我们今天有这个汤 S 的车友去那边推广他的咖啡。OK， 我们走吧。OK， 今天非常高兴的来到了这个台中丰原的宫老坪，然后我们现在陆陆续续的有汤 S 的车友已经到达这个场地的现场了。然后我们办这个汤 S 的小车剧呢，就是要了解汤 S 车友他对这个汤 S 购买这台车的一个使用心得。那如果让原厂看到的话，原厂总公司头长看到，也可以回馈他，让他们在做第2代的设计的时候，产品可以去做变更。那各位有没有看到？现在我身后这一台双色的，那我刚才听这个车友大哥讲，他是在原厂烤漆，就是订了车之后，车子还没有牵车出来。他说他这样子花了1万2。那我跟各位介绍一下这台车。我觉得他这台车的内装，因为它是做这个车脖的，那你看打开的话非常的漂亮。它的椅子是拉皮的，那它算是一个比较轻装潢的设备了就是里面基本上那个困墙电冷气一定爱有的无实际大家动不了。然后它电池是配300安培的电池。他说他这椅子不是原厂的，是改装过，那把改装的椅子装上去，然后把原厂椅子搬回家。那他在这施工过程中，注意只要这样子2点钟就好啊所以这些厂商是非常聪明的，他已经都把它发展成一个系统化了。你看到他现在有睡觉的话，基本上以我的身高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至少可以睡到2个人。可以睡到2个人。我们现在是在睡觉模式。那如果我们白天的时候，还是说在傍晚的时候，我们要喝一杯咖啡的话，要把它变身的只要轻轻的几分钟。把咱这椅子的这个头枕把它插进去，把它插进去，展示起来就是那样。它应该是慎选了很多厂商，然后后来发现说这个是 CP 值很高的一个轻装潢设计。然后完工时间只要2个小时而已，这感觉我觉得算是蛮不错的一个感觉。人客来你看，伊讲这条开1000块呢就是会当吃进去的钱因为我们在做这个露营车的时候，电池其实是蛮重要的。那现在这个车友大哥他分享说，300安培的电器，他觉得应该是可以吹1个晚上而已。所以呢，如果有需要吃到重电的朋友的话，其实我有看过有车友装到600安培。老板，请问一下你从哪边来的？清水。清水。阿伟，你是从哪边知道我们这个讯息的？FB。你也准备参加？没事啊，我没事。好，我们现在我来采访一下我们站在我左手边这一位戴老板的你住哪里？我住基隆。基隆，你看有没有看到我们 Pro 局办聚会他连从基隆来到这个台中，那你从哪边知道我们这个讯息？我从那个
老灰在那边知道。哦，老会哦，所以你跟老会是认识的对吧？对，就在那边改。哦，你在那边改啊？有改我们变器？对。哎，他乘坐舒适感。其实我一交车马上就改了，一交车就马上改了。所以我没开过没改过的。哦，原来是这样子啊！你改避震器，又改什么仪啊？防倾杆。哦，防倾杆。有加钢板。哦，有加钢啊！你这都做承载的。这个汤 S 车厢花多少钱？箱子吗？对，箱子60到80。那如果像你现在用汤 S 去做这个承载式露营车啊，再开的话，会不会觉得没有力？对，真的会没有力。这个承载式露营车车厢大概多重？大概500多。500多，再加东西水的话可能600。但是重点一钢板有去加强过，有在加2块。我一开始没加。对。他那时候是说好像有点被压的有点太平。对。他后来才加。哦，可以进来参观你的露营车厢吗 ？OK。各位车友，我刚刚看到哈，他拿这个楼梯架架在这个轮胎这边，哦，刚好呢我们要爬上去的话是非常方便的。你都是自己一个人出来露营？2个有时候跟我女朋友。这2个人睡这个车厢刚刚好。其实因为他也只能载2个人，所以其实就2个人比较适合。这个可以洗澡吗？可以，有厕所。第一次看到汤 S 哈背这个露营车厢，它里面这么齐全呢，厕所也有，那热水干不？瓦斯桶。瓦斯桶在下面，微波炉也有。你会在里面做煮菜动作吗？我的食物都放在这边。这边还有个柜子哦。对，有的粮食，一些微波的调理包的。你这个如果要变成睡觉模式，就是这边这个可以拉出来，可以这样子延伸出来，它会拉到长度大概快200。那如果你把车厢背上去之后啊，你要验车是不是要把它拆下来？对，我今天就是去验车，就是回嘉义，他们请他们帮我把它卸下来，然后去验。自己有办法卸吗？也有，可是你还有空间放，因为北部空间比较狭小，没办法放。对，就干脆就当做再晚一点的。哦，这样你今天就可以在这边车宿了，车泊了。对，我今天就是要找地方。我今天就是要找地方的。这个我问过了，他说可以。可以。他说外面又有这个又有这个厕所。你现在用汤 S 货车来做这种承载式的一个露营车厢，你现在开起来有没有什么觉得？其实就是主要就是美丽，还有高速的时候大车经过会晃。你有去写过什么变速箱吗？有变速箱有写过，应该有比较好一点。可是还是美丽。对，我们感谢这个从基隆来的车友。老板怎么称呼你？叫我阿坑就好。阿坑各位车有没有看到？一架车今天就帅，我第一次看到汤 S 盖巧克力胎。后来呢，他把这个车厢尾门打开之后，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他要改这个巧克力胎。你本身有在骑越野摩托车，各位车有没有看到？这个木头，我怕你做起来喜欢做碎的。它这里面都是装你一些野营的装备。野营装备一些小东西，因为你不好收纳，对，就只好就是全部塞进箱子里面。你野营是睡哪边？睡车上？睡车上。我也有一个简易帐篷啦，有时候也可以睡外面啊。摩托车下来，我也是可以睡垫铺个睡袋就睡车上。看天气啦，看天气的对吧？各位有没有看到它里面贴纸以后，整个车边都是贴这个Moonlight。你说Moonlight是一个日本的一个潮牌，对。你就是喜欢它这个牌子的你再起来的拿起来，接起来我可以改不秀嘛，对不对？你现在这台车它开始开起来，你觉得是有什么状况是你在选择改不秀？原厂的话，其实原厂做起来的话，它的阻尼可能包括弹簧都是偏软偏舒适性那像我比较喜欢开快车的人，你有时候你可能在变换车道，或者是说侧风大一点的时候，其实你车子避震器的阻尼抓不住的话，很容易会被推走，或者是侧骑。我跟你开快车，要每刚你方向虚位，虚位，如果出了诈骗可以这样处理。我有想了解啦，只是目前来讲，我就变成说我自己全神贯注，的注意方向盘的状况。对，那看没爱口。那你从哪边过来？我台中大雅。台中大雅。你是从哪边知道我们就是有这个活动？群主，我想说有咖啡跟那个。所以你是冲着咖啡来，跟炸鸡。你这咖啡头给你边啊，已经嘛听到应该是就欢喜的。大家来交流了。对。
你有参加过这种活动吗？我们是第2次办，我之前是办的。因为其实面包车我玩10几年了啦。我从以前10几年我就玩苏巴路金福巷。对，哦，我自己有弄一个俱乐部啊。是哦。所以你说你来参加这种小车聚，就是说可以跟每个车友聊天，看一些感觉。对，感谢你。OK， 各位车友有没有看到？我现在身后这一台白色的汤 S， 我是第一次遇到这个车友热心的说，老友，我可不可以来这边卖咖啡？我说 OK， 没问题，因为我慢慢看个汤 S 会卖咖啡耶。好，然后各位看一下哈，他现在里面的这个老板看起来非常年轻。哥怎么称呼你呢？叫阿凯就可以。阿凯，你从哪边来的？台中。台中。台中过来的。你那想要买汤 S 去卖这个咖啡啊？我们是咖啡总部，然后我们需要咖啡的平台的发展。对，然后汤 S 那时候是被我们拿来做车厢的设计这样子。所以我们在全台湾总共有2台车正在跑。所以你有开放加盟？我这边是加盟。你看，你这设计的配色蛮跳脱、蛮漂亮的。你是在卖咖啡还是卖咖啡设备？都有介绍，全部都有。全部都有。如果像你们这样子加盟都要这样整套设备的话，大概要花多少钱？因为我们已经是一个完整的品牌。对，像这台车这台车加盟，你车给我60万，帮你用到好，产品版授权、技术传授。OK， 这个加盟费我觉得也不贵啊。那时候为什么不会买这个30林立啊？林立，当然比较可爱了，比较可爱。那你现在汤 S 这样车子开起来的话，有没有什么？我觉得它车有点太高，限高啊。车限高这个问题，我常常遇到车友说要改避震器。对，台北很多。它乘坐舒适感会觉得会晃。会晃啊！一开始就知道它会晃了，所以还好。OK， 各位车友，我去市集的话，看到这个阿凯老板的话，都可以跟他购买。感谢你，好，谢谢。大家好，我是破局肥肥，今天非常高兴能参与那个汤 S 的采访车聚。那今天在我左手边这位呢，是我们的其中一位汤 S 的车友，请问先生怎么称呼？我叫 Gino。Gino 哥，请问您是从哪里来的？台北。基隆、金竹、神冈、请问老板是从事什么样的行业？制造业、大货车、设计、运输业、塔罗、占卜。真的哦。刚是太空舱的，台湾为数。是类似这种，好像我们去住宿的吗？对，行动房子。哇，导体设备的。哇，是工程师吗？对。哇塞，每个汤 S 的车主都是人才，都很厉害嘞。那请问一下，你为什么会想要参与我们这一次的举办的车聚呢？因为之前也有在关注这个品牌的避震，所以你知道我们品牌？知道。因为你们的影片我都有在看。真的哦。对。超级感动。正品。那老板真的很老实。想说体验一下不同的避震器，就是想要多认识这种志同道合的朋友啊，然后多互相研究一下。就是之前有一些东西在老游那边装过，觉得它的产品还不错。对啊，他刚好又有发起，就是来这边看看，这边看还有后续还有什么产品。要装好的避震器啊，所以我们才要来。哇塞！因为我找了很久，我也看了很久，我发现到说你们的避震器真的好多优点。第一大优点就是那个后期，我以前换避震器的时候，我换了一组避震器，要找个保养的地方真的很难找。然后你们公司虽然说没有很近，可是你们发展很广，我随便找你们的那个分公司还是那个配合厂商。对，配合厂商。多方便啊，真的超方便！而且如果说我又变很重，就是重量又变重的时候，要换弹簧，又可以直接方便找你们去换。有谁避震器可以叫换零件的？不容易啊，真的不容易。那我想请问一下，您这一台是您目前第几台车？应该第4台的吧？那我方便问你，前面几台是有哪些车呢？就 CRV 啊、阿提斯啊，还有 RAV4 啊。另外一台是双 B 的，第一台是30的那个 Virage， 第2台是那个欧宝的。欧宝很小众哎。对，就是因为零件不好换，所以才把它换掉。第一台是 Focus， 然后第2台是
现代第一台是那个雪铁龙的，哦，雪铁龙小众，很小众。对。然后第二台是那个Honda的马3，那 Toyota 的话是 CHR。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为什么会想要买这台车？用途是什么？用途就是配合家里面可能就是要去一些外地玩，然后重点就是可爱。工作，来，就是去摆塔罗，我们在车上直接摆。是啊。人家进来上车，然后我们就可以算。重点是。真的很可爱，因为小孩子长大越来越高，这车子太小了。买这台当露营车。哦，所以这台就只是拿来当露营车。对，是要买来玩的。哦，也是买来露营用的。对。是因为本身有在露营。哦。对，那露营露到后面就是会比较有想说，就不要再搭帐篷。了解。有时候帮忙载货啊。哦，所以主要就是以载货跟露营为主。那请问一下，老板，你目前有遇过什么样的状况吗？就是目前开下来。侧倾是比较会啊。哦，侧倾是有。在高速行驶的时候，大车经过，车子会有那个对流的产生。车子会晃啊。会有刹车太软的问题吗？有一点。也有一点点。对。就是说避震器啊，就是真的晃动度跟侧倾的问题，真的，就过弯要慢一点。过弯要慢，就是比较会有侧倾上的感觉。对，感觉翻车这种感觉。对，就是它的动力就是不足。我这台是手排车，我连手排我都会开起来觉得我上面懒啊，那何况是其他车友的自排车。那你有最先考虑到想要改装什么样的产品？就防倾杆啊。我之前有想要改装底盘，跟它的横杆，可是因为我们以前什么山路我们都去过哦，真的，就变成说改底盘的话，有些那种山路你开上去你会心疼啊。了解。请问一下，你目前有没有改装什么样的项目？目前我现在只有装轮框跟防倾杆，其他的要等我之后椅子来。然后我才有开始改座椅，还有一些比较适合出游的一些设备啊，对。目前只有改内装，我没有装行动冷气，也没有装电源。哦，了解。部分我们是自己再自买一颗行动电源，大颗的。因为主要都是要露营，要睡觉。改露营，哇！哇，大家带一下镜头看一下，哇塞！主要就是睡觉比较舒适这样。这是电瓶吗？这个是锂铁电池。它的供应有驻车冷气，它已经内建可以110输出这样。哦，这么厉害！对啊。哇塞，这个就是一般的料理台这样子。对，只是要入进营区才可以用，进营区才可以用，因为营区才可以落地。洗澡的话，你们是洗澡？对啊，你如果说需要洗澡，我们会去进营区。哦。它如果没有进营区的话，现在很方便。就是去当地的国民运动中心就把原厂椅子拆掉，换那个床椅啊。那我方便看一下你的车吗？啊，可是有点乱嘞。这看起来很高级，是皮椅耶。对啊，可是它需要搬啦，就是也没有搬这样子。不会很乱啊，老板，真的好漂亮。对啊。这样改下来要多少钱呢？这一个皮椅？因为我全部都自己弄啊。那个椅子好像才买12000吧。这个椅子才买12000。对，淘宝啦，运费好像2000多吧。所以你目前这样子改下来，大概花了多少费用呢？方便？因为我全部都自己做了，我连那个木座啊、床椅什么的全部都自己做，木地板自己做，5万吧。哇塞，那真的是人，这个电池就赚了3万。太厉害了，真的太厉害了。20多。目前改装是30，就是小零件啊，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哩哩扣扣的东西，它其实都已经有固定好的一些规格了，就是看说你想要什么样的规格，那价格当然不一样。那我们选的这种规格的话，大概是快到8万左右，8、9万有，快10万块。对。要买唐 S 的车主，他们真的很爱车，然后真的很用心去保养这台唐 S 的车款。那我们这边非常感谢我们老板的采访，谢谢。那我们炸鸡、咖啡大家记得去领取哦，谢谢。
各位车友，如果下一次我们再办汤 S 聚会的话，你们会不会一起再来参加？会。那我们这一支影片的收视率高不高，就是看各位车友的表情了。3、2、1，马！